那留下，那留下，馒头，馒头，馒头给我出来，馒头回来，回来，馒头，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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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眼都扑进去了，刚才，你看又开始了，你干啥嘞？那留下，那留下，馒头，馒头，馒头给我出来，馒头回来，回来，馒头，馒头，出来，出来，咱队友逮住了，快点就出来，快点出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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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馒头，馒头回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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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馒头回来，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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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万一是条蛇怎么办？过来，啊，万一是蛇咋办？我最害怕蛇了，快来，快过来！我也是个老鼠了，咋办？快点，馒头，你快回来！哦，馒头，出来！啊，爪子一会儿都又抓来了。抓的要紧没？要紧不要紧？赶紧给他检查检查。那啥缺？有事没？爪子？后爪子呢？看看看看，好不容易把爪子给他治好了，这要是再犯了，可犯事了。那里面肯定有东西，要不然他不会这样。流血了。你看你馒头，刷的血，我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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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肯定是里面的树枝给他们扎住了，关键这个地儿，它挺不挺不住的，它能舔树脚。回去我给它清理一下吧，只要毛不给它剃，它一般都舔不住伤口，它最多舔住毛。你说你怎么那么不听话，那么又是让血的馒头，脚都弄流血了，好不容易给你治好了，又疼这儿了。你说这一次给人家治脚花了多长时间？我生气了，你走吧，不要你了，走吧，不要你了，走吧，走吧，你走吧，你走吧，真是的，天天就是不想要主人，不想要主人，那我们也不要你了，你走吧。真走啊？那走，馒头，馒头，馒头，回来，回来，馒头，抓住了没有？吵他两句，他还有脾气了，啊！让他走，他真走了。这家伙脾气还挺大。你说你自己把爪子弄伤了，我们说你两句，让你走，你就真走。过来，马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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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准再跳了啊！爪子不准再跳了，那爪子都成那了，还想跳啊？天天喜欢往里跳啊！以前那个麦子刚熟的时候，马桶跳了麦子地，哎，这里面一蹦一跳的，一蹦一跳的，都看不见它了。它就是好奇里面有啥，应该是啥都没有。它都不疼吗？它跳进去，那爪子扎一下，它不疼吗？疼的还跳？过来，坐那休息一会儿。我跟你说，马桶，大龟吵你，那是为你好，那你能走啊？那能真走啊？来，让我收拾收拾，看你上哪去。哎，来了，来了，干啥的？啊？我带你出来干啥的？我带你出来玩的，我不是让你出来捣蛋的。干啥呀你？你个爪子蛋黄，你好容易不容易啊？你让你走，你还真走啊你？啥样你今天好啊你？有能耐你别回来，有能耐你就别回来呀、啊！不让人省心的东西，他还可不服啊！你看见没？你把他撒开，他看他还走不走？我看你这样，我走了，走啊！走，走，走，看看，走，我看看，走。给你点，马桶。脾气不小，大概吵两句还在那走，在那生气了，啊，真厉害，真厉害！哎呦我的天哪，累死我了！哎呀呀呀呀！哎呀！